今天我变成了小猪橙子，到超市挑一个不要钱的橙子。哎，你可真会过日子。哎呀呵呵，给我拽这儿了。啊啊啊，别拉我呀。哎，还变个花样的削我。哎，给我削成了这个样子，还把我的果肉掏掉。哎，这是什么呀？猪鼻子，还有耳朵，小眼睛。哎，这不是猪头吗？哎，肉又放回来了，瞎折腾什么呀？又装上一个小尾巴，呵呵呵，好可爱呀。哟，把果肉扎了起来，然后幸福的被美女吃掉。今天我变成了花篮鸡蛋。哎呀，好热呀。哎，那边有人，喂喂，过来呀，我都快被晒熟了，快点把我拿走吧，太热了。哎，终于回家了。哎，刚放下我怎么又拿起来了？哎呦，别磕我呀。得把我的外套都磕碎了。爷，你变着花样的扎我干嘛？扎出了一个花。爷，又把我们都扒了出来了。少撒点胡椒粉。怎么还把我们碾碎了？又灌回来了。插个把干嘛？哇，好漂亮的小花篮呀。然后就这样幸福的被美女吃掉。今天我变成了冰镇大萝卜。我现在生长在野地里。哎呀呵，谁呀踢到我了？你给我回来。干嘛呀？别扒我呀。哎呀，给我揪出来了。去哪儿呀？洗个澡呀。洗得还挺快。怎么还刮我的皮呀？得给我扒干净了。怎么还来呀？你到底要干嘛？都给我削成片了。给我浇上冰镇的可乐，好凉快。还配上小辣椒，还有柠檬片，这是弄啥嘞？看起来很爽啊，夹我起来，赶紧尝尝吧。就这样幸福的被美女吃掉。今天我变成了橡皮糖。今儿随便拿个得了。哎呀，你还挺会拿，就我长得好看吧。哎呀，轻点扔啊，再给我摔散架了。坐着颠簸的自行车来到了美女身边，还杵一下，软和吧。怎么把小章鱼拿起来了？它那么可爱，你不要吃它呀。你来吃我呀。对，拿我，然后幸福的被美女吃掉。今天我变成了一个足球。这一脚太突然了。又把我抱起来了，你要好好踢呀。耶，球进了。太棒了，小孩，你没事要多踢我，多运动，增强体力哟。今天我变成了冰凉粉。对呀，别等了，赶紧把我带回家吧。哎呀呵，还挺快，咔嚓一下子给我倒出来了。把小透明打开了。哎呀呵，给我挤一边去了。把我也打开，浇进了小碗里。哎呀，调料还真不少，给我一顿乱搅。弄好了，然后幸福的被美女吃掉。今天我变成了吉吉果冻。今天又出来逛超市了。这又是什么呀？是什么？当然是好吃的了，你看不出来吗？哪儿去呀？
给我扔到了小孩的推车里，来到了收费口，拿到柜台上扫一下，可以走了。哎呀，这小孩回来的也挺快呀，一下子都倒了出来，嘿嘿，来呀，拿我，挤出来，又回去了。哎，又出来了，又回去了。那、别玩了，行吗？赶紧把我吃掉呀！今天我变成了泡面，我被摆在货架上。呀，来了个小孩，把我拿起来了。哎呀，一盒还不够啊！好吧 ，Go Go Go， 回家喽！看。一下子把我撕开了，调料子还挺全呢。好烫，好烫啊！还扣上盖子，终于到时间了，都给我泡敷弄了，快点把我吃掉吧！今天我变成了猫爪蛋糕。逛逛超市，看看有什么好吃的。咦，过去一个小姐姐，喂，美女，她回来了，毫不犹豫地拿了我，捧着往家走。这还没到家呢，就准备吃了。好吧，就这样幸福地被美女吃掉。今天我变成了自制薯片。到市场找一个不要钱的土豆。啊，这么多土豆了，你怎么只拿我呀？哎呀，洗澡真舒服。搓呀搓呀搓澡澡，真痛快。哎，你削我干嘛呀？哎，拿熨斗干什么？你不要过来呀，给我一顿摩擦呀，给我烫成薯片了，你可真行。来吧，就这样幸福的被美女吃掉。今天我变成了星球雪糕。我又出来采购了。嗯，这是什么？看不出来吗？我是新来的雪糕，快点拿我尝尝。哎呀，你这买了不少东西呀、进货来了。哎，结个账，回家了。哎，怎么只拿我呀？其他的你不要了。原来是先把我交给美女呀。哎呦，她已经迫不及待地想吃我了。来吧，就这样幸福地被美女吃掉。今天我变成了小鱼摔炮。哎，有人来了，快点把我倒出去，这盒子里太闷了。哎，捏着我去玩呀。干嘛呀？扔到这个大嘴里干什么？哎，你不要过来呀！哎呦，太悬了，别再按了，太吓人了！还来我上天了！今天我变成了一大碗冷面，我现在被装在这个袋子里。怎么给我倒开水里了？我是冷面呀！快点把我捞出去！还是凉水里舒服，继续用凉水冲我。怎么把水倒了？还摆上蔬菜和鸡蛋。哇哦，倒进来冷冷的汤。终于做好了。别乱搅和了，快点吃。就这样幸福的被美女吃掉。今天我变成了大鸡腿。哇，整面墙都挂满了好吃的。过去一个小姐姐，喂，美女，美女，回来回来，看这里，把我摘下来，
扫个码，走了。就准备坐在这儿吃了，那也行啊，来吧。哇哦，就这样幸福的被美女